仅仅一击，146岁枯瘦老头就轻松赢下了泰拳王。回到休息室的萨姆旺仍捂着淡淡的忧伤，回想起刚刚发生的一幕，萨姆旺实在是不甘心，对着柱子疯狂发泄自己的愤怒。而这一幕恰巧被永次郎看到，随即就对他一顿嘲讽。要是身为日本鬼子的话，以这种耻辱的方式输掉比赛，早就应当切腹自尽了。萨姆旺气得咬牙切齿，当即就要把眼前这个长毛怪给宰了秀，猛地一记鞭腿踢向永次郎的脑袋。可下一秒。仅仅一招，永次郎就轻松解决了泰拳王。后台的另一边，烈海王为解毒后的刃牙准备了丰盛的中华美食，一番感谢后，刃牙便狼吞虎咽的大吃起来，很快就将所有食物一扫而空。可这还不算完，接着烈海王拿出了10升水和8斤果糖，只见他将果糖倒入水中，然后用擦过屁股的手不停地搅拌。解毒后的刃牙肝脏内的糖原已消耗殆尽，眼下糖水可以帮助刃牙快速地恢复体能。随后刃牙捧起水桶直接开喝，糖水就这样被刃牙咕噜咕噜的灌进胃中。此时刃牙的肚子鼓得像个皮球，再将14斤的糖水一饮而尽后，神奇的事情发生了，刃牙的身体开始散发出白色的蒸汽，此刻他的细胞在不断的再生，而他的肉体正以空前的速度快速的恢复。片刻后，刃牙的身体散发出金色的光芒，现在他的身体已经完全恢复到原来的状态，又可以迎接接下来的比赛。与此同时，擂台上即将开始的正是老年痴呆的多利安和成龙表哥的对战，两人四目相对，大战一触即发。只见杨海王突然暴起，一记鞭腿踢在多利安的脸上，可现在仅剩2岁智商的多利安却毫无还手之力，只能被杨海王按在地上一顿暴揍。而就在这时，奥利巴捡起地上的糖果放进自己的嘴里洗了洗，然后塞进了多利安的嘴里。神奇的一幕发生了，吃到糖果的多利安竟满血复活的站了起来。可就在奥利巴带着多利安打算离开时，杨海王突然出现拦住了两人。他知道多利安并没有拿出真正的实力，当即就要和他再打一场。而一旁的奥利巴看不下去了，不带这样欺负傻子的吧，随即表示要和杨海王打一场。杨海王不屑地看着只有一身死肌肉的奥利巴，可在绝对的力量面前，一切技巧都是无用。杨海王一脚踢在奥利巴的头上，强行使两人分开。愤怒的杨海王当即就要和奥利巴打一场。さあ、トンリーさん、かしこまりました。谢谢妖怪哦。